看这里是什么，居然还有一道门，哎，雀门那种的形式，这不会是墓吧？咱们从这面这个屋子，不知道这里面能不能通到下面去，来看一看啊。哇，这里还有个老柜子，这个老抽屉挺别致啊。看这里有什么，很多瓜子皮啊，难道有人坐到里面去嗑瓜子吗？这也是让人匪夷所思啊。从这里进去看看，哇，门还在啊，200来年了，这个有历史。这家人这处院子为什么建得这么庞大呢？就是因为王兆祥做煤老板以后发家的。这个农具谁见过？这是个什么东西啊？如此的古怪，是戴在头上劳作吗？果然我们来这里找到了这个地道啊，下去一探究竟。很多人说我胆子小不敢下去，其实并不是这样啊。里面还有人抽烟，看一下啊，劝孔形式，像个古墓一样，就这么大点，没有多大。但据说啊，他们家这个地道四通八达，可以通到几十公里外的山上。你看，那边可以上去，这应该是藏人或者藏宝的，万一遇到紧急情况，可以藏宝来这里。或者是躲避灾难，因为上面呢这个搬开的这个石板啊，应该跟它的地板铺的是一样的，所以带有一定的隐藏功能，是这么个意思。既然在这里写了危险，我们就进这个危险的地方去探一下，我看看有多么的危险。
这面后院会不会是当年他们姨太太住的地方，家眷住的地方？哦，这个楼很庞大啊，在古代建这么庞大的二楼很少见啊。因为下面是五扇门，六扇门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打扰了啊，没有人哎，门也打不开，真奇怪。这个地方有个这个东西，这是暗道吗？这个不是暗道，这是个地窖。上面这还雕的一个荷花儿，哇，这个缸水缸怎么倒扣着呢？如此之恐怖！看，进来看一下。哇，哇，这是一个炕，这里有好多的水炕。哇，还有藏宝的暗格，看到没有？哦，这些地砖被撬开了，有可能来这里找过宝贝。有人啊，毕竟人家王家大院当年来这里是曾经是首富啊。看看，这是应该是建国以后弄的。看这里有什么？都坍塌掉了，只有一个水缸倒扣在炕上。这什么意思？为什么要把水缸倒扣在炕上？在这里探一下，看看这里有多么的危险啊！哎，看到是什么？看到一张人脸，哎，这是那个小孩的恶作剧了。但是刚才我们看到那些符文，应该不是小孩能画得出来的。这里曾经也找到了人们生活的痕迹啊，拆，这不是个拆字吧？这是个愁字吗？也不像哎。从这里通向一个危险的地方，我们从这儿过去看一下。我去，一失足容易成千古恨啊！哎，我去，哎，过不去，还是算了吧。这里还发现一件相当值钱的东西。这是民国时期的冰柜吗？压缩机被偷走了。到这个院里看一看。哎，真是够荒凉的这地方。这门口有个黄丝绸，这是谁的？谁的披肩掉到这里来？哇，院套院啊，很复杂。这间屋子里面发现了一件东西啊，哇，呀，一把太师椅，哎，这把太师椅像不像封门村的把太师椅？非常像，几乎没有办法，没有变化。但实际上当年我去封门村探的时候也真是没有见到这把太师椅，据说被那个封门村外的一个民宿老板给扛走了。这个家具起码有百十来年的历史。这老房子，你好，你好，我来了啊，打扰一下啊，拍个视频而已啊，不要见怪啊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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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。这里又出现了一个恐怖的东西，这个面具不知道谁搞的了，上面还带有头发，这种东西半夜能把人吓死。据说有个网友来这里以后，看到假发以后一个礼拜没睡好觉。嗯，这里面就是他们著名的一个九间楼啊，这里面据说应该是住的是小姐夫人之类的。九间房会不会有九个姨太太呢？我是这么猜的，但是我觉得这个没什么逛头。咦，这是一个古董吗？不像哎，没什么雕刻，这种的应该没人会偷。看看，这是地道吧？这绝对不是菜窖，菜窖的话怎么会没有下去的地方？这应该是地道的通风口。Hello Hello， 有人吗？下面？哎，回音挺大，说明这个地道不知道通向哪里。照不到下面，看看咱们反着看一下，看不到什么东西。从这边看一下，有矿泉水瓶子。哇，好神秘！
再看看那个年代的窗户，哎，真不知道他们是怎么住人的。那虫子爬进去很恐怖啊！我惊奇的发现啊，这里居然是个马棚哎！你们看啊，因为有这个马槽呢，这里曾经是养马的地方，但怎么会又是住人的地方呢？奇怪，地板又被刨开的痕迹，十有八九曾有来寻过宝。他们家当时占地有4万平米啊，看看这大宅，现在有的被别人占了，因为土改之后呢，很多这个地主大院啊被收归国有，分给当地的穷苦农民了。这个后来为什么没有人呢？据说啊，他的一代后人啊，后来当了保安团团长了，做了伪军了，被枪决了，最后就这么大的大院没落了，这个进不去啊。咱进这里看一下，这个老门以前也是锁着，看，先被打开了，锁子还在，三把锁，好阴森的老宅呀、啊！哇，终于看到了精美的雕刻啊！这个雕刻比那几个院子里的雕刻更要好。中间这个圆孔是什么？是个炮眼吗？因为他们这个防御型的地主大院啊，我们最先开始门口见到的就是一个防御型的枪眼。还有炮楼，哇，快看快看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假发，谁干这种事情啊，真吓人。哇，这个门帘掀开了，有人住吗？有人吗？ Hello Hello， 打扰了啊，有没有人？这家并不差啊，看烟囱，这以前有人住过，看到没有？二楼还是相当炸裂啊。这是什么？这是60年代的一个钟表，这里有好多红色的门啊！哇，有人刨开寻宝了，表现已经被拿走了。看这里，这是门铃，这个好像是头戴那种面具。是什么人到处搞这种东西，弄个假发面具，还有双60几年的鞋，八成是盗宝的人来此。这地砖被撬开过，有明显的撬开的痕迹，寻过宝。哇，五谷丰登，是大缸里，不会有什么特别的东西吧？什么也没有。一条牛仔裤不是很过时啊，我想掀开门帘去里面看一下，但是我有点不太敢。先来这家吧，这家比较庞大一点，看着，这应该是主人和小姐的卧室住的地方。哇，这什么东西啊？果然有人来这次来此寻宝啊！看到没有 ？Hello Hello， 有人没？打扰了啊！我没骗人吧？看到没有？因为当年这个大财主啊非常有钱，元宝都是拿粪筐一筐一筐的往里拖，人家并不缺钱啊，所以想必惦记他的宝贝的人也很多啊。来这里看一下，这个没什么，还有电闸，这个地方肯定有人住。那么上二楼是怎么上的？这应该有个梯子，去掉了。这个视频由于时间所限呢，咱们就拍到这里吧。下个视频，咱们看看这个门帘后面到底有什么。